高龄96岁，前中共总书记江泽民因为白血病合并多重器官衰竭，经抢救无效于上海病逝。就比较突然吧，一直没有他的消息嘛，这次开二大好像也没出来。印象执政的时候还可以吧，基本上。这是老一辈的大陆民众对他的印象。至于年轻人嘛，感觉应该不是很强烈吧。江泽民讲话喜欢引用诗词歌赋和名言，也常斥责记者和晚辈。2000年，香港记者直接问他是否钦点董建华连任下一届特首，钦点两个字让江泽民当场骂回去。你们要知道，美国的华莱士那比你们不知道高到哪里去了。我给他谈笑风生，所以说媒体啊，还是要提高自己的知识水平。懂我的意思？懂不懂啊？江泽民擅长演奏多种乐器，被认为是高艺术素养的中共领导人。在我们不久之前，我去弹一曲《阿罗哈万一》这个吉他，请省长夫人演唱。至于习近平和江泽民最近一次的连结，则是中共二十大前夕的这张照片。这是江泽民的生日照，背后有习近平和李克强的祝寿花篮。你们毕竟还 too young， 明白这意思吧？我告诉你们，我是身经百战了，见得多了。在他任内，大陆收回了香港、澳门；在他任内，中共集统治和金权于一身，成为社会不公的根源。如今，这位大陆第三代领导人的时代正式告别。TVB 新闻陈旭毅、陈向如北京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